雾化结束后，将剩余药液倒掉，药杯中加入少量纯净水或温开水，将杯盖盖上扣紧，轻轻摇晃药杯，并将药杯中溶液倒掉，重新加入少量纯净水或温开水，持续按住启动开关，直至指示灯交替闪烁，纯净水雾化喷出，从而清理雾化片上的残留药液。无微不至的呵护，网式雾化器 M102 愉悦，让科技律动生命。